世选择光明路，心中踏出正确的第一步。这首歌你唱了足有够有够赞，我感觉吼，规个人拢足爽的。刚刚这个舞台是恁是恁家的客厅，哦，唱歌拢无什么无什么压力的感觉，听个足爽的。而且你这首歌唱的，我觉得不会太油腻哦。你无用足多的技巧，那唱的很自然，我觉得这样的感觉是很舒服的。我听起来的感觉是对我来说是很舒服的，所以我很喜欢你今天唱的这首歌的表现。阿舍的也是啊，你说我就想说，其实。你对象是老师，但是老师在你的我们每个人都有老师啦，在我们的青春的成长期，也许带领过我们，也许折磨过我们，好，也许这个给我们很多这个青春期的回忆。那我觉得我们长大以后有一个感恩的心来回报给老师，我觉得抱着这个心情来唱这条歌，我感觉今天嘛是唱得真爽。然后真努力的开，然后也觉得哇，就是听到阿舍那个真实的那种情感在里面，我觉得今天这首歌也是唱得很好。